Hello， 大家好，请。那么今天讲一下 One Piece 榜梯拉些了，好不好？好啊，每一个周日啊，好像都有这个免费食盐车的这个机会，好不好？今天一样继续来看一下，这一次有多飞。我觉得目前来说啊，我觉得只要能够就是能够拿到其他四星也好了，好吧？我觉得目前来说的话，已经真的是没什么任何反应跟这个感觉了啊。来，周琦免费食盐出你卡，我就把它刻到100等 ，OK。果然就是不可能的嘛！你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全部最烂的，是不是？一个鲁夫，那有啊，有一个三二啦，好不好？三二算是好人。然后这个红抽 ，OK， 最烂开局吧。最烂开局是什么？就是鲁夫，然后再来就是那个美宝箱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那个什么，再来就是我们这个黑旗，然后十四是不是？十四，然后蓝抽吧，对不对？就是最烂环节了。OK， 好，但这个好像也没比较好。反正这个免费抽啊，一直以来都是长这个样子，他们根本就在骗人，他们就在骗人，怎么样？大大声声讲出来，但还好啦。反正其实我觉得最主要来说，就还是忍一忍哦。然后我们这个一百什么忍一忍，然后那个什么，能够保底的话哈、哦，再用那个钻石抽，要不然就是去买券，好不好？其实也是蛮简单的啦，就是你花钱的话就可以把这个角色拿完。我觉得他其实真的也没有到就是非常非常吃相难看啊，因为其实玩那个什么传说对决啊，或者什么极速领域那些什么，那个一台车也差不多这个价钱，说真的，就是都是五六千块哦。只是，对，只是他真的就是比较难让你就是直接抽中了，但是其他游戏好像差不多这样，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哦，所以就还行，就看一下游戏好不好玩就好了。这样还要免费送你很多这个免费抽跟钻石嘛，对不对？你还是可以存的哦。所以我觉得其实比起其他游戏来说的话，这款哦好像慢慢的可以释怀了哦。反正你只要把它想象成就是一个那个保底抽抽的游戏，好像一切就都没问题了。Go go 鲁波 ，Go go 尼卡，哎呦三只哎，我最近是不是都很爽啊？我们上一次也是四只尼卡，然后全部都在那边嘻嘻嘻，在那边笑，好爽哦。我觉得那我现在要先回去估一下这个好了。先把这边拉高，呵呵还蛮爽的，有好多只鲁夫就是舒服这样子。然后对面是这个狙击王，然后我们的 King， 再加上我们的这个索隆。嗨，狙击王，你好吗？你好吗？麻痹你！哎呦哎、欸，对面的 King 来了，老哥，先守一下。完了，哦，不过我们这边有拉满，应该 OK 吧？对，我们这边有拉满。大手抽，反击，大脚胶，哦，完了完了完了，好像出事情了，真的。哦，对面也是很强哎，不过我们另外一只那个尼卡也是很会玩，但是现在中间部分还是他们的，必须得躲一下。那我们这队的话，其他人带来的是这个雷利跟这个跟那个谁，跟多伯朗明哥。阿麦呐，顺，给我挡到一点点，我打到一点点索隆，我靠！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什么叫打到一点点索隆？那索隆根本没损血，怎么一回事？挂了 bug， 我靠！索隆完全没损血，完了，这三尼卡带看来要败阵了。定喽，等一下，三尼卡要败阵喽。躲一下吧，大妈来了，顺，哎、欸，完了，他一下我就挂了，哎、欸，不行呢、欸，我们现在危机四伏了，我们只有这个夺到而已，然后那边那个索隆跟那些一直在撸小小哦，但是我们现在另外一边好像一堆人都去了，中间的点位我应该可以夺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有没有？他就是牺牲他自己在那边，然后我们这边夺取中间点位。哇靠！怎么这么远呐、啊？哇靠！麻痹！大拳击！可以可以可以，快快快快快快，两个一起夺，中间夺完。哎、欸，他怎么还没死啊？有了 KO 了 ，KO 了，狙击王跑了，好 OK， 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这把稳了，
果然啊，你看四只尼卡真的还是蛮可怕的。三只尼卡，另外一个那个雷利也不知道是不是尼卡哎、欸，耶、yeah, ，顺顺利利。所以真的说真的啦，好不好？现在还有尼卡的时间，真的如果大家还没抽的话，买个票券吧，我是觉得真的不亏。现在感觉起来真的不亏的就是他跟大妈了，其他只我觉得就是像比如红把的话，你说，我就觉得好像就也还好。就是整个那个容错性没有那么高，嗯，红法我觉得就是跟尼卡比起来的话，尼卡好像还是比较轻松惬意一点点的感觉啦，好不好？来看一下我们下一把来啦，各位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哦呦，哎，又是三只尼卡，哎，最近怎么样？我已经连续好几场都是一起有一堆尼卡的，好爽哦！昨天的四只，刚刚的三只，这边又在三只，可是我们有一个龙马。好不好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，怎么突然蹦出一只龙马、欸？要挟我？怎会是你龙马？怎会如此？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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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会不会直接打一个断线斩？来往前进，龙马 ，Go Go Go！ 龙马的话是攻击手哦。哎、欸，没有人要帮家里耶。好了，那我来家里好了。先把这个血量拉高啊！好像这最近也比较少看到那个哎、欸，就是跳过来那个凯多。凯多的话，基本上好像越来越少看到了，就可以直接跳了。然后最少看到的话，大概应该算是那个吧，玉田啊，玉田跟那个夺宝大河现在都基本上就跨模了。马可好像也是。我现在基本上基本款就是 King 飞过一切，然后那个尼卡好不好，屌干一切。偶尔碰到了几只那个凯多，然后还有一点点小大妈，然后另外一个那个谁啊，那个冰属的那个会把你结冻的那个大河是完完全看不到的。前段时间还有几只，现在完全都看不到了。现在应该就是那个尼卡世代吧，全世界都在尼卡，尼卡，我啦，有没有？我全身特别啦，举光灯，全都是尼卡要求。嗨大妈，你会麻痹，我也会哦。有没有很怀念？有人看什么？还是有大妈？大脚胶？哎、欸，没有哎、欸，我只感觉我每一次就是棒技能啊。我每一次棒技能都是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对面都可以轻松，就是用其他技能来躲掉，然后我就会就是被打得很惨。然后我每次棒技能，对面都可以就是轻松躲掉。然后对面放我技能，我都躲不掉，这是到底怎么一回事？麻痹，我们继续躲，来是把他们家当作后院。哦，有一个反击，嘿嘿，想不到吧？一个反击，嘿嘿，想不到吧？哎呦，还是被打了，没事没事，大脚胶，好了，砍我吗？不砍。哎呦，有哎、欸，他其实会打尼卡哎、欸，但是趁那个尼卡那个什么，趁尼卡在那个的时候有没有？趁尼卡在那个解晕的时候直接砍，啊、哦，把你麻到这边，把你麻痹。哎，我怎么死了？怎会如此？哎、欸，现在赶快躲一下我们中间点哦，因为这不躲好像蛮尴尬的，因为他们可以就是比较轻松的躲到他们家里的部分。各位，加油啊！虽然我已经拉满了，但是对面是夺宝者，完了，我觉得偏危险，好像完蛋了。顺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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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躲躲躲，快躲快躲，快快快，干！卢布，卢布，哭了！哎呦喂啊，哎、欸，而且我们这套队伍也是有四只尼卡的、欸。但是没有一起出，完蛋了！刚刚那边啊，被那个香吉士姐姐搞了一波啊，各位，完了，哭惨哭惨！好，那目前来说，大家抽我们这个免费实抽啊，或是我们一般的这个实抽，你们有没有碰过最惨的时候啊？因为这边这一次的话，基本上
是我们的这个单人鲁夫，然后单人鲁夫之外，对不对？还有我们这边的这个没有宝箱的这个三啊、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黑旗哦、只差没有那个十四而已哦。这一次是三二，好像缓了一点点，然后是红抽，最差的应该是蓝抽吧？那有没有全部最糟的这个机遇都遇到呢？也可以跟你们分享一下喽。那今天晚上这边啦，我是小白，大家拜拜喽。